乌救命导弹被扣，特朗普亲手掐断乌军命脉。普京笑纳美国大礼，在前线加大攻势，并强迫欧洲也停止援助。欧洲铁拳出击，乌欧合作之舞。丹麦推进乌克兰入欧进程，德国千里送无人机。乌死神点名，反杀30俄将校。金正恩没白哭，眼泪换俄顶尖科技。俄军半年损失19个师和42个坦克营。海马斯炸桥加米格爆潮，乌军双刀斩断俄军后勤。伊朗给乌克兰扣违法大帽。小弟掀桌，阿塞拜疆硬抗俄罗斯。精彩资讯马上开始。全体注意！就在俄导弹疯狂轰炸乌克兰城市，乌军士兵因缺乏防空弹药，用血肉之躯硬扛天竺葵的至暗时刻。美国突然拔了乌克兰的氧气管。综合 NBC 和政客等多家媒体报道，依照美国国防部财政事务部副部长埃尔布里奇的提议，特朗普政府目前已停止向乌克兰交付拜登时期签署的免费援助武器。据悉，这次被截留的武器包括数十枚爱国者和毒刺防空导弹，136枚地狱火导弹，250枚海马斯制导火箭弹，以及数千枚155毫米炮弹等。看来火力军说的没错，特朗普的不可预测性真是太大了。要知道，在6月底举行的北约峰会上，特朗普才刚刚表示，要看看美国是否可以向基辅提供更多爱国者防空系统导弹。如今不仅没有提供更多，还将拜登政府实际承诺且已付费的武器暂停交付。很多人认为拜登政府承诺已交付完成，但其实不然，这次是直接暂停未交付的武器，理由是五角大楼库存不足。更重要的是，特朗普政府似乎还拒绝了向乌克兰、欧洲从美国购买武器的可能性。事后，白宫副新闻秘书安娜·凯利虽然作出解释称，必须以美国利益为先，但特朗普政府此举无疑将乌克兰置于不利位置，更是将自己置于不可信的盟友位置。特朗普政府为什么要这么做？别说什么弹药不足，这个理由火力军不信。或许正如很多人认为的那样，特朗普这是再次试图人为扼杀乌克兰的抵抗，让俄罗斯获得胜利，以恢复美俄关系，从而实现特朗普的商业机会。毕竟商人出身的特朗普，只要利益足够大，他什么都可以做。其上任以来，通过股市发虚拟币、搞俱乐部、募捐，利用热点炒作相关产品，卖过手机、香水等，是把能赚的和不能赚的钱都赚了。特朗普从不对俄罗斯施压，只要求乌克兰妥协，或者以切断援助逼迫乌克兰投降。也难怪俄罗斯底气越来越足，拒不进行停火谈判。美国暂停对乌军援后，最着急的无疑是乌克兰。其外交副部长玛丽安娜·贝卡召见了美国大使约翰·辛克尔，强调称持续提供国防援助，尤其是防空设备至关重要。任何拖延只会鼓励俄罗斯继续战争，而不是寻求和平。这是希望美国能回心转意。乌克兰国防部也表示，尚未收到有关暂停或修改美国军事援助交付时间表的正式通知，准备与美国国防部进行电话沟通，以澄清细节。俄总统新闻发言人佩斯科夫则开心表示，欢迎美国做出的改变，强调这将有助于尽快结束俄乌战争。北约方面，秘书长吕特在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时表示，他理解美国政府优先考虑自身利益的愿望，但仍呼吁继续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支持。目前看来，特朗普政府暂停对乌援助是真的，很有可能不会再重启。乌克兰从美国购买武器也变得不可能。不过图片报表示，乌克兰有足够的武器坚持到夏季结束，而欧洲也到了必须加大努力的时候了。这个稍后会在乌欧合作中讲到。我们先来看看美国暂停军援后对俄乌战争的影响。据战争研究所分析，美国暂停军援可能会和以前一样，加速俄军在战场上的进展。如在2023年12月6日至2024年4月24日这快5个月的美国断供期内，俄军不仅夺取了阿夫迪夫卡这个关键据点，推进速度也从断供前每天 1.1 公里提高到每天3公里，让乌克兰多损失了好几百平方公里的领土。又或是在2025年3月3日到11日，美国暂停情报贡献的9天里，俄军推进速度暴涨 63%， 每天都能吞掉31平方公里乌克兰领土。而且在空袭上，美国暂停援助也将特别削弱乌军的进攻和抵御俄导弹和无人机的能力。如没有海马斯火箭弹，
乌军可能就难以打击70到85公里范围内的俄军武器，又或是停止交付 AIM-7空空导弹，将使原计划夜间部署的 F-16战机无法击落来袭的俄军导弹无人机，而这将会造成大量乌克兰平民伤亡。这与特朗普此前宣布的停止乌克兰平民伤亡的目标完全相反。战场之外，俄罗斯也正利用美国暂停援助的消息来强调普京的胜利论，甚至对欧洲的防御努力进行口头攻击。如俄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要求欧洲停止对乌克兰的援助，普京也于7月2日就与法国总统马克龙通了电话，阻止欧洲进一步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又或是俄副外长格鲁什科7月2日声称，欧盟增加国防开支，表明欧盟正在成为一个俄罗斯必须抵御的侵略性军事集团。驻挪威大使科尔丘诺夫也声称，挪威正试图从欧洲的军事化中受益，并正在加大对乌援助和加强在俄边境的军事演习。从这些俄高级官员的声明不难看出，俄罗斯仍致力于通过武力实现其战争目标，并且对和平谈判结束战争不感兴趣。换个角度，就是特朗普政府正以美国优先为借口削弱乌克兰的抵抗，给俄罗斯送上的一份厚礼，让俄罗斯的袭击发挥更致命作用。面对战场压力升高，乌克兰没有坐以待毙，而是转向欧洲寻求支持。泽连斯基强调，目前乌克兰正在积极筹备与欧盟举行高层会议，讨论军工合作。其国防部长乌梅罗夫透露称，将送交国会法案，建立税制与法规框架，推动与欧洲伙伴共建军火产线，并设立海外工厂。对于乌克兰的提议，担任欧盟轮值主席的丹麦表态支持，允许乌企在丹麦设厂，预计9月启动生产。更为关键的是，丹麦宣布将在任期内推动乌克兰加入欧盟的进程。此外，丹麦国防部长博尔森还呼吁欧洲各国加码投资，以弥补美元缺口。他指出，只有欧洲做得更多，才能帮助乌克兰有效反击。德国外长瓦德富尔在访问基辅后，又秘密抵达了敖德萨，在这里，他承诺将继续为乌克兰提供导弹防御系统以及拦截无人机的武器。不久后，德国就宣布将资助乌克兰生产500架安196无人机。据悉，该无人机射程超过1200公里，还可携带50公斤的炸药。未来几个月内，前线乌军将使用它来发起打击。此外，响应呼吁的还有拉脱维亚、瑞典等国，前者将向乌克兰提供一项新的军事援助，包括42辆 AMV 装甲运兵车，后者则援助1.5亿欧元。因此，火力军认为，特朗普政府的暂停援助决策只是俄乌战争中的一个小插曲，不会影响战争的最终走向。更何况，乌克兰从未想过放弃。火力军此前报道了乌军使用导弹摧毁了位于顿涅茨克俄第8联合军指挥部，现在有具体信息流出。据多方信源证实，包括第8联合军代理司令格里亚奇金以及参谋长、副参谋长在内的30余名俄军军官被成功清除。紧接着，有多个亲俄罗斯的部落客在电报频道中公开报道说，俄黑海舰队中将司令海军中将阿赫梅罗夫在乌军针对克里米亚的一次军事行动中被成功清除。俄军事记者也称，阿赫梅托夫死于乌克兰国防情报总局的卑鄙袭击，并呼吁对乌克兰决策中心发动袭击。不过，上述消息尚未得到乌俄官方的证实。如果得到证实，那阿赫梅托夫将成为俄黑海舰队第2位阵亡的司令。2023年9月22日时，乌军用导弹袭击克里米亚塞瓦斯托波尔，成功击毙了海军舰队前任司令海军上将维克托·索克洛夫。此外，在库尔斯克地区，俄军第810海军陆战旅的中尉亚罗斯拉夫·萨尔科夫也爆出被击毙，这表明乌军的进攻还在加大。如在最新的战斗中，乌军海马斯击中了俄第83摩托化步兵团的总部，约有10名俄军受伤，2名高级军官阵亡。同时，乌军地面部队配合空袭，持续在格卢什科沃、乔特基诺以及戈尔纳尔地区发起攻势。值得一提的是，在朝鲜向俄罗斯派出新一批军事人员后，莫斯科似乎也予以了回应。这张照片，相信看过火力军社区的朋友都认识。金正恩俯观而泣，收获了应有的回报。据乌克兰情报总局负责人布达诺夫透露，俄罗斯已经向朝鲜转让了沙赫德无人机生产技术，以及铠甲 S1防空系统，甚至是某些弹道导弹的技术。对此，俄朝双方尚未作出回应，相关报道还有待证实。可一旦确认的话，此举将打破朝鲜半岛的平静。如今，朝鲜方面早已公开承认对莫斯科的支持，
并证实参与了俄乌战争。除了开始向俄罗斯输送炮弹外，后来朝鲜更是派遣了军事人员，这标志俄乌战场开始出现第三国的部队。乌克兰在去年底还先后公布了朝军俘虏的采访视频，接着在近期，朝鲜又向俄罗斯送去了6000人。俄乌战争因朝鲜的加入正迈向不可预测的升级阶段。相较之下，北约主要是欧洲，虽然也对基辅加大了军援，不过一直没有出兵。尽管3年来一直有传闻北约士兵更换服饰偷偷下场的报道，但这个可能性几乎没有。除了自愿加入乌克兰部队的国际军团人士，战场上难以见到其他欧洲人的身影，而且他们都是以个人身份参战。前线战场，据乌克兰国防部的统计，今年上半年俄军遭受不可逆转的人员伤亡，共战损23.180万人，相当于19个整编师被全歼。此外，这半年时间里，俄军还损失了1311辆坦克和2885辆装甲车，相当于42个坦克营装备，但共收获1815平方公里乌克兰领土。以俄军目前的推进速度，若想要完全控制乌东4州，还需3至5年的时间，而这还只是俄军最低目标，就更别提拿下乌克兰全境等不切实际的目标了。苏梅边境地区，接连摧毁俄军多个指挥部后，乌军正在北部的安德里夫卡和西米克拉夫卡，以及东北部的萨德基和尤纳基夫卡附近进行了反击。目前战斗正在进行中。期间，乌军清除了多支俄军第83旅侦察小队，摧毁了俄军第11旅和第30摩托化步枪团的装甲车辆。托列茨克方向战线没有明显变化，俄军对亚布卢尼夫卡附近的乌军阵地进行了无人机袭击，乌军则在斯捷潘尼夫卡进行反击，但这里情况不妙。乌克兰守军要同时面对来自3侧的进攻。红军村方向，俄军声称已经占领了霍里霍维，然而事实并非如此。乌军士兵目前依然在这个村落的各个角落，甚至包括最偏东的一条街道进行战斗。严格来说，这里基本上是一个灰色地带。值得注意的是，该方向俄军物资短缺，已被曝开始使用独轮车和自行车运输物资。从流出的现场画面可以看到，俄军正推着他们满载补给地走在大道上，脸上洋溢着满意的笑容，就是不知道这些物资是从哪里得到的。目前该视频的真实性还有待确认。不过在此之前，俄军已经承认将毛驴派上了战场，还夸赞他们很好用。而且战争研究所也在7月2日报道说，由于地形原因，该方向俄军不再使用重型装甲车，而是骑摩托车、踏板车和自行车展开攻势。另外，在哈尔科夫州北部作战的一个乌军旅发言人也报告说，俄军正在使用包括污水管道在内的地下管道来积累突击人员以及弹药和补给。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乌军开始使用无人系统运输弹药，如第59旅就推出了他们的送货机器人。这些无人车辆的造价大约在1万美元左右，在机器领域还是相当廉价的。当然，它比毛驴确实贵出不少。南线战场，据诺尔报告报道，乌军使用海马斯导弹向扎波罗热的俄军控制区发动突袭，目标直指对方的补给线。报道称，当地一座大桥被击中，现场可以清晰看到多个弹坑，有的已经贯穿了桥面，桥梁的整体结构被严重毁坏，目前已经停止了车辆运行。之后，乌军又对当地的铁路线进行了猛烈打击。值得注意的是，这段铁路在6月26日才被乌军空袭，这刚刚完成修复就又被摧毁了，导致俄军在扎波罗热等地的后勤补给持续受到影响，该方向的攻势也因此有所减弱。此外，经过北约升级改造后的乌军米格29则继续向南部战线发动空袭。战斗中，乌军瞄准了俄军的一个无人机基地，连续发射了3枚GBU-39滑翔炸弹，先是击中了俄方的无人机生产车间，引发大规模的爆炸，紧接着又向俄军阵地和无人机操作中心发动打击，随即被浓厚的烟云覆盖。从空袭前后的视觉对比图看，该基地已经完全被毁坏，详细的战损正在确认中。俄乌双方战机的空袭频率和损失状况也鲜明反映了俄乌前线制空权正在发生微妙变化。7月2日，在伊朗宣布大获全胜，同时向内塔尼亚胡和特朗普发出死亡威胁之际，他又开始谴责乌克兰违反国际法了。6月13日，乌克兰外交部指责伊朗向俄罗斯提供武器，并称德黑兰是中东及其他地方诸多问题的根源，这给伊朗脆弱的内心扎上一刀。之后6月29日，泽连斯基强调，乌克兰将全面遵守欧盟对伊朗的制裁，同时狠狠批评伊朗与俄罗斯结盟，因为当时伊朗导弹刚袭击以色列，导致5名乌克兰公民死亡。
对于泽连斯基的批评，伊朗坐不住了，狠批乌克兰违反国际法。6月30日，伊朗召见乌克兰驻德黑兰临时代办，提出外交照会。伊朗外交部发言人沙赫拉姆·法尔赛表示，伊朗抗议乌克兰支持以色列对伊朗的军事侵略。法尔赛表示，乌克兰实际上无视联合国宪章和日内瓦第4公约所承担的国际义务，并支持以色列犯下的罪行，这导致乌克兰政府必须承担国际责任。同时，法尔赛还强调，乌克兰政府屡次采取敌对和挑衅行动，将面临严重后果。伊朗真是飘了，不仅威胁以色列、美国，还谴责乌克兰违反国际法。他们不会真以为以一冲突大获全胜了吧？相比伊朗的大获全胜，俄罗斯就冷静得多。因为俄罗斯深陷战争泥潭，如今唯一的希望在特朗普政府。虽然特朗普也很给力，暂停了对乌军援，但俄罗斯外交困境却愈发明显。据路透社报道，7月2日，阿塞拜疆国家电视台播放了一段录音，指责俄军故意向客机开火。录音中甚至显示，俄国防部下达了直接命令，用防空导弹袭击了这架从巴库飞往车臣的民航客机。莫斯科对此尚未作出回应。不过，之前的证据已经表明，确实是俄军打掉了这架客机，但当时曾声称是误袭。现在阿塞拜疆突然指控俄军是故意为之。更耐人寻味的是，其实此事一直没有得到妥善处理。尽管莫斯科曾向阿塞拜疆道了歉，但后续的调查和赔偿则没了下文。但俄方似乎以同样的手段进行回应，如在乌罗涅日，一名叫尤西夫·哈利洛夫的侨民就被逮捕。他是此地最大的阿列克谢耶夫斯基市场的负责人，也是阿塞拜疆侨民中的重要人物。同样的事还发生在叶卡捷琳堡，当地阿塞拜疆侨民协会的负责人沙辛·西赫林斯基都一度被拘留。另一方面，泽连斯基则紧急和阿塞拜疆总统阿利耶夫通电，表达了对他的明确支持。之前阿方也向乌克兰送去了几批援助，并加深了合作，他们正一起向北约靠拢。泽连斯基此举对争取中亚的支持尤其关键。实际上，这一带整体上已经开始远离莫斯科。近日，围绕俄罗斯车臣共和国领导人卡德罗夫的接班人问题，局势正变得越来越微妙。卡德罗夫的儿子亚当·卡德罗夫高调举行婚礼，许多媒体认为这是卡德罗夫家族意图巩固权力，将其权力传向小卡德罗夫的关键一步。然而，克里姆林宫的反应却十分微妙。尽管拉姆赞·卡德罗夫，也就是老卡德罗夫，近年来因身体健康状况恶化问题，近些年频频将小卡德罗夫推向公众视野，并授予其多个荣誉头衔，但这场婚礼标志着小卡德罗夫真正走入了权力核心。俄总统普京于28日以非正式会见的形式向亚当表达了新婚祝贺。分析人士指出，非正式一词暗示了俄罗斯虽然承认卡德罗夫家族的政治地位，但却并不认可小卡德罗夫成为接班人。当然，普京政府的慎重态度也不是不能理解，主要是小卡德罗夫自身存在着许多问题，令俄罗斯政府怀疑其能否继承车臣。首先是法律障碍，根据车臣宪法，车臣领导人必须年满30岁。17岁的亚当还远未达到法定年龄，但老卡德罗夫的身体状况可能撑不了13年。更为致命的是，小卡德罗夫缺乏在车臣这种复杂政治环境中立足的威望。此前，小卡德罗夫佩戴价值高达2770万美元的奢华手表，手持金枪向天扫射的视频在网络上疯传。这一行为不仅暴露了其不成熟的心态，更是对老卡德罗夫硬汉形象的损害。正因如此，俄罗斯正在考虑一个新的车臣继承人，也就是现任车臣阿赫马特特种部队指挥官、俄罗斯国防副部长阿布提·阿劳迪诺夫。他无论是在军中的威望，还是在俄乌冲突中的表现，不仅手握兵权，更是对莫斯科极度忠诚。俄罗斯现在必须在维持车臣稳定与选择一个可靠代理人之间做出平衡。这场博弈不仅关系到卡德罗夫家族的命运，更将深刻影响整个北高加索地区未来的稳定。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对特朗普暂停对乌军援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